大家好啊，我是你们的朋友大野猫。最近澳大利亚的贸易部长唐万瑞先生呢，接受新华社专访的时候说，澳大利亚不希望与中国脱钩，相反，我们要扩大对中国的贸易来往。之前的5月12号，唐万瑞部长呢与中国的商务部长王文涛在北京会面，这是澳大利亚的贸易部长四年来首次访问中国。这个唐部长呢还说，中国政府一直致力于提高本国人民的福祉，这个过程中澳大利亚可以提供发挥积极作用，中国一直是澳洲第一大贸易伙伴，澳洲则是中方的大宗商品提供商。我对这个事儿怎么看呢？有点恶心了。为什么说有点恶心呢？恶心谁呢？是恶心加拿大。为什么说恶心加拿大呢？这很明显，这不就在趁火打劫吗？看着加拿大跟中国闹了不愉快，然后呢，这边呢就想抢加拿大在中国的市场，不就是这个吗？这还有什么？怎么回事？最近加拿大跟中国呢在外交上呢闹了点小摩擦，相互驱逐外交官。保守党呢现在想加码，农协和矿协呢开始发布警告。报刊呢开始给自己打鸡血，媒体就开始分析后果。这就是加拿大现在的情况。澳大利亚，你这么做不也太明显了吗？你不是就想这么办吗？把你的商品卖到中国去，你的商品获得了定价权，然后跟美国呢这边呢就可以分庭抗礼了。然后加拿大这边的大宗商品呢失去了定价权，然后就被美国反复的收割，反复的欺负。这不就是澳大利亚想做的事儿吗？中国是个大市场，只有中国可以给澳大利亚和加拿大提供这种定价权这种机会，否则就没有。那最后的结果不就是澳大利亚趁着加拿大跟中国闹了点不愉快，或者闹了点外交升级这种事儿，想把它变成了什么呢？变成中国惩罚加拿大的机会，然后澳大利亚在这边赚钱嘛？他不就想干这个吗？这个事儿太明显太简单了，很容易分析的嘛。其实这个事儿之前啊，我经常分析一个人，就是加拿大政治经济学家哈罗德·因尼斯啊，他在自己的《政治经济学与现代国家》这本书里呢，曾经说过，他说加拿大呢被资源诅咒，原因呢是这个国家呀，它的经济主要的命脉呢与大宗商品的定价权是息息相关的。有人说了，你加拿大你现在卖资源的，但是你不能像美国一样搞一个产业多元化吗？你不也可以搞高科技吗？搞一些其他的东西，然后整一些产业多元化之后，你就不再依赖着你的大宗商品了吗？这个东西可以的，加拿大也不是没搞过。之前比如说温哥华岛上的小作坊，加上呢多伦多附近的像利利马呀，像这些 Magna International 啊，这些汽车配件厂，然后呢还有一些重要的大型的科技企业，比如说北电，就是 Northern Telecom， 加上黑莓背后的公司呢叫 RIM， 就是 Research in Motion， 加上这是谁，还有庞巴迪 Bombardier， 还有大型的基建企业 SNC-Lavalin， 这些东西全是加拿大搞这个所谓的我们管叫经济多元化它的一种尝试。但是何苦离天堂太远，离美国太近呢？他根本就搞不起来。你说在1988年加拿大跟美国搞了个所谓的自由贸易，然后呢1992年1993年呢加拿大跟墨西哥加上美国又搞了一个 NAFTA， 这个东西一搞了出来之后呢，美国的资本大量的涌入加拿大，然后加拿大的这些啊小型的作坊啊零件厂啊乱七八糟的企业啊，一个个呢就都被收购了，都被干掉了。然后呢美国谁能想到2008年一场金融危机搞的美国的汽车企业完蛋了，然后带动的加拿大这些汽车配件厂也跟着完蛋了，就这么个结果吗？然后这个谁这个黑莓手机这公司点错了科技树，智能手机这方面没有多少发展，那最后呢没有办法只能倒闭。加上这庞巴迪呢，庞巴迪啥原因啊？波音跟空客不干仗吗？波音空客干仗，老大打老二，最后老三死了，不就这结果吗？然后最后加拿大你看现在什么样子，如今工业产值跟泰国差不多，当然你可以说泰国跟加拿大差不多，怎么说都行。似乎呢加拿大这个经济呢又回到了与资源相关的行业，你一点办法都没有。就比如说呀，我呢有一个朋友啊，在加拿大我有个特别特别好的朋友，他叫 Mark， 他是个工程师，他们家呢其实做木材加工的，
加拿大呢，因为软木这个定价权呢，没少跟美国干仗，就 softwood lumber 没少跟美国干仗，往往是加拿大被欺负，很正常。然后加拿大呢，被迫接受美国的定价，然后呢，不得超过美国这个定价。然后加拿大的议会呢，还得投票通过，然后加拿大议会就得硬着头皮投票去通过这个东西。你说你这咋办？最近一些年呢，因为加拿大跟中国在木材上呢有一些贸易往来，然后这贸易往来越来越大，使得加拿大呢在美国面前呢就有了底气，因为有了定价权了，不尿你了啊，以后我这东西可以卖出去了，你在的这块定价权卡我是不行的了，我有中国呢，就这么一回事儿。我跟这我这朋友 Mark 呢，我就谈啊，我就前两天我就跟他聊说呢，他因为他的公司，因为他工作的一个公司呢是个采矿业的公司，然后我们就谈到了，就是我们谈了很多东西了，然后我们就谈到了，就是说中国最近试图收购加拿大的锂矿，然后呢加拿大这边呢因为国家安全为理由呢就给拒了，然后我问问他是怎么想的，他说呢加拿大政府做的还不够，然后呢我就就这个呢这个茬呢我们就接着聊，我说呢你也知道加拿大这个大宗商品的定价权呢，如果没有中国市场可能还真不行，尤其是木材的行业，尤其是采矿业的行业，就是他工作的公司。然后他跟我说他也明白，他明白这回事儿，也就是说呢他的意思就是说加拿大做的不够是什么呢，加拿大如果再想做还能做一些，但是呢不能把中国得罪了，把中国得罪了，如果加拿大的大宗商品失去了中国市场的话，不仅他可能要失业，可能呢他涉及的这些行业呢可能定价权呢也就丢了。他跟我说的是这个，然后这个朋友呢当然了是个专业人士了，谈一般的话题呢涉及一些道德评判呢他跟一般加拿大人呢也差不多，但是呢一旦谈到专业门儿清。然后他还跟我说印度的发展是发展不起来的，因为印度跟中国是不一样的。然后我之前不是说三只熊吗，阿拉斯加棕熊、堪察加棕熊和这乌苏里棕熊，这个比喻呢其实就是从他这学来的，因为他经常问我嘛，就是说我的家乡在什么地方，家乡可能在东北，我家乡东北那边是不是有大棕熊，我说是啊，乌苏里大棕熊嘛。然后他就跟我说说现在美国呀、俄罗斯啊、中国呢可能就三只大棕熊，都这么一回事儿。所以我跟他这学来的，挺好的一个朋友，挺好的一个朋友，然后呢对这个世界这个情况呢还是比较了解的，尤其是对中国的情况呢还是相对来说比较了解的，因为他从事的这个采矿业呢，这个东西不能没有中国，这个里边要没有中国还真麻烦。所以呢他明就是明白人谈明白事儿，都知道怎么搞的，这个东西呢大家都一样。所以这个大宗商品的定价权呢没有中国加拿大还真不行。其实尤其呢它的产业经济啊多元化之后它失败了呢它就这个样子。其实澳大利亚也是一样的，澳大利亚也是一样的，出口这个东西呢与加拿大的高度重合，中国这个大买家你不占白不占呢，现在加拿大跟中国不是闹了别扭吗，闹了别扭澳大利亚就可以趁这个机会正好趁火打劫，正好赚一笔。而且呢如果加拿大跟中国这长时间闹别扭呢，或者过两年加拿大保守党上台这个别扭闹得更大了呢，那么澳大利亚就可以长期的在中国市场上吃独食了。其实这个问题呢也很明白，加拿大、澳大利亚、美国，你别看它都是五眼联盟里的，这三个国家其实是竞争关系，在大宗商品出口这个行当。美国人家产业多元呢，它不太依赖这个大宗商品，它有时候呢睁只眼闭只眼就无所谓了。但是加拿大跟澳大利亚呢就不行，没有中国的市场，它根本就没有定价权。而且最近两年呢，美国也开始跟他们争市场了，为什么呢？地主家的余粮没了，知道吧？美国这边也开始搞美国第一了，能赚一个子儿就赚一个子儿，所以呢，从加拿大和澳大利亚这块就开始抢，怎么办呢？就让他们俩呀、搞价值观啊，成天跟中国谈民主啊、谈人权的乱七八糟的，去冲撞中国去，堂吉诃德似的就打中国去。然后呢，中国就跟他们俩那啥了。跟他们俩这贸易上就掰了，贸易上就出现了问题，然后美国呢就趁火打劫，把他俩的贸易份额呢给拿过来。美国现在干这种事儿呢，你说加拿大这块也是，他这个油砂矿，比如加拿大的油砂矿啊，他这是重油啊，美国就是不给他油品加工技术。其实重油这个东西呢，全球就两个国家玩的最溜了。这俩国家一个呢是美国自己呢不出口，对加拿大进行全面的封锁，另外一个是中国。中国为什么不出口呢？首先这是加拿大，这加拿大是五眼联盟，你不能给他出口这些东西。另外一个呢，你就是想出口也不行，为啥？因为美国告诉你不允许出口，你要出口我那啥我制裁你，你说你这咋整？所以美国对加拿大有时候也是就这个样子，你给我当小旺旺可以，但是你要当狗主人那是绝对不行的，想都不要想。其实美国对他盟友他就这个样子，你说加拿大一点办法没有，咋办？没办法，真的。
然后呢，现在就有必要说一些加拿大、澳大利亚了。澳大利亚之前不是跟中国有一些摩擦，有些不愉快吗？搞些什么核潜艇啊，带头搞一些什么单方面病毒调查来恶心中国呀。这个东西呢挺有意思的。头一个呢就是加拿大、澳大利亚最近的一次大选，中国呢进行了一系列的惩罚措施之后呢，还有华人转向工党，采矿业尤其是西澳大利亚的也转向工党，加上自由党和国家党联盟自己的问题，然后呢政府呢这就转换了，变成工党执政了。也就是说中国在澳大利亚这块呢政坛上呢，通过自己和澳大利亚之间的贸易往来这个关系呢还是有一定的影响力的，虽然改变不了什么，但是影响力有一些，使得澳大利亚政府呢在工党上台了之后呢变得相对务实了一些。然后呢澳大利亚是这个，澳大利亚也玩这个东西，他经常玩什么呢，跟日本、韩国、东南亚玩的东西是一样的，就是安全上呢靠美国，然后经济上呢靠中国，就这么一回事，特别特别的恶心。安全上靠美国，然后经济赚钱这块还靠中国。安全有这些国家有一个特点，就是东南亚这国家也是，包括澳大利亚也是，包括日韩也是，经常就有一个特点，怎么办呢？安全上一旦谈到安全了啊，谈到这卖武器了，谈到安全了，美国军事基地了，与美国合作了，哎，他们就先把中国的关系呢搞得特别坏。你看到最近韩国这个尹锡悦，加上这个菲律宾的小马克思，还有澳大利亚之前的莫里森，他干的都是些什么事儿啊？先是怎么着呢，因为安全问题先把中国关系搞得特别特别坏，然后呢有了安全保障之后呢马上跟中国搞贸易往来，马上跟中国搞这个恢复关系这些事儿。比如说今年的一带一路峰会，一个非常大的看点呢是法国总统马克龙，但是本地的这个周围的非常大的看点是菲律宾的小马克思和韩国的尹锡悦，你说他俩来不来？所以澳大利亚现在干这个事儿呢也很简单，就是趁火打劫，很不要脸，但是你也没有办法。其实澳大利亚跟加拿大对于中国来说呢，澳大利亚相对来说比较近，而且呢它是个亚洲国家，它自己可以不承认，它觉得自己是个昂萨文明，但是它是亚洲国家，地理位置就在这儿，你不承认你也不行。所以澳大利亚呢对中国来说还是有一定优势的，毕竟离着近。加拿大呢就相对来说离着远一些了，然后它离美国很近。但是这里边有一个问题是这个，加拿大曾经呢是有优势的，为什么呢？是因为情节，因为感情。谁呀？白求恩呐、啊！加拿大因为有了白求恩，跟中国人民的感情方面，尤其是老一代，这个感情还是非常深的。但是可惜的是，加拿大他没有珍惜，如今这个样变成了这个样。如果加拿大这一次他的大宗商品失去了定价权，叫中国全面制裁了，全面打压了，一点办法都没有，送给他俩字儿：活该。好了，这期节目就到这儿，喜欢大野猫节目就别忘了点赞、评论、转发。没订阅请订阅一下，谢谢大家。